各位好，欢迎收看全球新闻。今天，台北地铁车站发生了随机伤人案，事件造成4死9伤，嫌犯坠楼身亡。美国这边，布朗大学枪击案件发生以后呢，川普政府宣布暂停绿卡抽签计划。另外，川普总统还宣布说，处方药的价格大幅下降，让美国人能够吃得起药，兑现竞选的承诺。那么，在法国呢，迎来了神韵2026季全球巡回演出的首场演出，各界精英齐聚一堂前去观赏。好，下面是本期节目的主要内容。川普兑现竞选承诺，召集制药巨头大幅降低药价。布朗枪击案件嫌犯自尽，美国暂停绿卡抽签计划。台北市惊爆随机砍人事件，4死多伤，嫌犯跳楼身亡。孟加拉青年领袖遇刺不治身亡，首都爆发大规模的示威。中国疫情凶猛，重症和死亡激增，当局隐瞒真相。法国喜迎2026神韵全球首演，欧洲多地观众齐聚一堂。您正在收看的是新唐人全球新闻，在美国纽约总部为您播报。好，首先是一个突发消息。美军对叙利亚境内的 ISIS 恐怖组织发动了大规模的打击，针对的是基础设施和武器目标。这次大规模的空袭是对12月13号美军及其合作伙伴的部队在叙利亚遭受到攻击的回应。当时有3名美军身亡。那么更多的资讯，当局将陆续的公布，请关注本台的后续报道。再来看到，周五，美国总统川普宣布，美国的处方药价格大幅的降价，让美国人能够吃得起药。对最近的一周全国讨论最多的医保，川普则说将给医保的公司施压，迫使他们降价。来看本台记者张亮、任浩从华府发回的报道。川普总统今天召集全球最大的9家制药巨头，在白宫向国民宣布大幅降低药品的价格，这是总统在兑现竞选时的承诺。美国呢是全球最大的处方药市场，药价呢也是全球最高的，所以美国拥有的不足全球5%的人口，贡献了全球大部分的药品利润。As of today, 14 out of the 17 largest pharmaceutical companies, but they've all agreed, have now agreed to drastically lower drug prices for their American patients, for the American people and patients. This represents the greatest victory for patient affordability in the history of American healthcare by far. 现场9家制药巨头的代表阐述了各自降低药价的幅度，例如赛诺非血液稀释剂将从之前的750美元降低到16美元，另有多种之前昂贵的处方药被纳入医保补助，为美国年长患者和贫困患者免费。新药价将公布在 TrumpRx 网站。川普说将召集全国最大的医保企业开会，敦促他们降低保费。周五，工人们在首都华府肯尼迪中心的外墙上贴上川普的名字，向外界证实了这座1964年被国会命名的约翰 F. 肯尼迪表演艺术纪念中心正式更名为唐纳德 J. 川普和约翰 F. 肯尼迪表演艺术纪念中心。肯尼迪是民主党总统，川普是共和党总统，也是肯尼迪中心的董事会主席。周四稍晚，肯尼迪中心董事会成员投票一致同意更改名字。美国南方司令部周四发布视频，通报在东太平洋袭击了2艘运毒船，击毙5名毒贩，美军没有人员伤亡。南方司令部说，这是南方织毛行动的一部分，行动得到了战争部长的授权。川普上任后致力于打击毒品和走私，把贩毒集团以及支持贩毒集团的委内瑞拉政府列为恐怖组织，定义毒品芬太尼为大规模杀伤武器，进行全面的封锁和严厉打击。周五，国务卿卢比奥在年终总结中给出解释。Until President Trump started doing something about these narco-trafficking links, nobody disputed that Maduro and his regime was in cahoots with narco-traffickers. Not to mention the fact that they unleashed Trinidad gangs on the United States. 卢比奥说，川普就职前，美国有一个共识，那就是马杜罗政府跟贩毒集团勾结，暗地支持真主党等诸多恐怖组织。从2014年起偷渡到美国800万人，
这些事实在今年的党派之争中被遗忘了。对中日的紧张关系，卢比奥给出了看法。I think we've made good progress with the Chinese. The Japanese are a very close ally of the United States. I think these tensions are pre-existing. 卢比奥说，美国和日本可以找到跟中国的合作方式。针对国务院本身，卢比奥说，外交原则是以美国的国家利益为优先。We defined it as we are in favor of foreign policies that make America safer, or stronger, or more prosperous. Hopefully all three, but at least one of those three. 川普总统今天的日程很紧凑，傍晚呢迎接来白宫参加圣诞招待会的客人后呢，他将飞往北卡州，在晚上9点发表经济演讲。结束后呢，将前往佛州到海湖庄园过周末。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张亮、任浩，美国华府报道。好，感谢张亮、任浩的报道。再来关注罗德岛州官员表示说，上周末在布朗大学发生的大规模枪击案的嫌疑人已经自尽身亡。调查人员确信说，他还在周一杀害了一名麻省理工学院的教授。这名嫌疑人在8年前通过多元化移民抽签项目进入美国。川普政府立即宣布暂停这类绿卡抽签。This evening at approximately 9 p.m., federal agents breached a storage locker in Salem, New Hampshire, in search of Claudio Neves Valente, a Portuguese national we believed shot and killed 2 Brown University students and an MIT professor in Brookline, Massachusetts. Federal agents found Neves Valente dead from a self-inflicted gunshot wound. 当局表示，在他遗体旁发现了2把枪，其中包括警方认为用于犯案的9毫米手枪。调查人员还指控他在布朗大学枪击案发生2天后，杀害了麻省理工学院教授努诺·卢雷罗。瓦伦特在20多年前曾在布朗大学攻读物理博士，但后来退学。他还曾是卢雷罗在葡萄牙的同班同学。尽管有这些联系，当局表示他的作案动机仍不明。On December 1st, he rented a gray Nissan Sentra with Florida plates from a car rental agency in Boston. That same day, he drove to the vicinity of Brown University, where his car was observed intermittently between December 1st and December 12th. 福利指出，瓦伦特使用难以追踪的手机，也没用与自己名字相关联的信用卡，甚至更换租车车牌来规避追捕。案件重大突破来自一名目击者，他在枪击发生几小时前，在布朗大学教学楼看到瓦伦特，觉得可疑，便跟踪到他租的车，并向警方提供了车辆描述和车牌号。警方调阅监控后，发现瓦伦特的车辆，追踪到租车公司，再从租车协议中得知瓦伦特的身份。车牌识别系统显示，他从12月1日起多次出现在大学附近，直到2周后实施枪击。国土安全部长诺姆表示，瓦伦特于2017年通过多元化签证移民抽签项目来到美国，并取得绿卡。该项目每年向来自移民美国人数较少的国家提供约5万个签证，申请人通过抽签随机选出。川普总统长期以来一直批评这个签证计划存在安全风险。在嫌疑人身份曝光后，川普政府立即宣布暂停这类绿卡抽签。12月13日，瓦伦特闯入布朗大学用于工程和物理课程的教学楼，从其9毫米手枪连开至少44枪，造成2名学生死亡，另外9人受伤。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刘佳佳，美国报道。布朗大学枪击案发生以后，美国政府宣布暂停多元化移民签证计划，也被称为绿卡抽签计划。对此举措，有学者认为这是及时止损。来看分析。美国国土安全部长克里斯蒂诺姆周四晚间在社群平台 X 发文表示，已暂停多元化移民签证计划 DV1， 以确保不再有美国人因这项灾难性的计划而受到伤害。诺姆指出，日前震惊全美的布朗大学枪击案嫌犯克劳迪奥·瓦伦特正是利用了这项计划进入的美国。12月13号，罗德岛州布朗大学发生枪击事件，造成2名学生死亡，另有9人受伤。枪击案发生2天后，瓦伦特又杀害了47岁的麻省理工学院物理学教授努诺·洛雷罗。诺姆表示，这2起凶杀案的凶手瓦伦特于2017年通过 DV1 计划进入美国，并取得绿卡。诺姆还提及，同一年还有一名 ISIS 恐怖分子同样通过该计划入境美国，并在纽约市制造卡车冲撞事件，造成8人死亡。诺姆强调，正是因类似事件，川普总统力主终止移民抽签计划。根据美国籍移民服务局资料，多元化移民签证计划每年最多发放5万个签证移民，采随机抽签方式，对象为来自美国移民率较低国家的申请人。
有分析认为，川普这项政策及时止损，有助于堵住潜在的移民安全漏洞。川普他停止这个绿卡抽签，当然是一个非常及时的为美国止损的这么一个政策。因为这个所谓的这个绿卡抽签呢，它其实过去有个说法叫做绿卡彩票，它是完全随机性的，它对这个人的安全背景没有任何的审查，它会要通过这种抽签的方式进入到美国来，所以这种方式其实它是一种完全对美国的安全是不负责任的这样一种政策。这个绿卡抽签严格说它就是那个 DEI 的那个所谓的极左意识形态它的这个产物。美国国家安全现在面临的最大的风险就是来自于很多非常怀有敌意的敌对的这样一些意识形态的一些国家和一些地区的人。分析认为，美国作为传统移民国家，在维持开放的同时，也必须强化制度，应加强对移民申请人的背景审查和风险评估。我认为要加强审查是对的，比如说，对在标准制定上更科学化、更合理化，然后呢，对他们的背景加强这个调查。这个是应该的。然后呢，同时适当的加强对这些可能来自危险国家的人加强一定的审查，这种软措施可以采取，但是不能走入到一种排外的这种情绪当中去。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陈月长春采访报道。当地时间周五晚间，台湾的捷运台北车站中山站附近接连发生投掷烟雾弹以及持刀随机伤人事件。嫌犯在警方围捕的时候坠楼，送医不治。截至记者截稿时，事件造成包括嫌犯在内，一共有4人死亡，9人受伤。一名身穿黑衣的男子先是在马路中间抛掷烟雾弹，然后手持一把尖刀，边走边向途经的路人肆意攻击，并径直冲入百货商店。报警！报警！报警！人们尖叫着四散奔逃。他用重物敲了我的肩膀，他就整个人往那个成品里面冲进去，对，然后又丢了不知道是像是烟雾弹还是什么的东西。民众都是在尖叫，所以他们就是在尖叫跟硝烟味中这样跑进来。台北市警方称，犯案男子名叫张文，27岁。案发当晚，他先是在捷运台北车站地下通道丢掷烟雾弹，中途跑回旅店拿取凶器后，又来到中山站外的马路持刀无差别砍人。截至记者截稿时，已知有至少3人死亡，9人受伤。有画面显示，案发后很多人在街边实施急救。警方接获报警后到现场围堵，张文从百货商店6楼坠楼，送医后不治身亡。目前警方正通过调取监控、解锁手机信息以及搜查张某的出租屋和桃园住处等方式，来确定是否还有共犯协助，并厘清作案动机。因为这毕竟就随机砍人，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发生，然后而且大众运输工具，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发生就这种事情，我觉得很危险。中华民国行政院院长卓荣泰表示，已要求台北市警局全力配合检察官的侦办工作，同时也指示内政部警政署全力支持。第一时间要求内政部警政署就全国车站、铁公路的车站、捷运站、航空站提高所有的戒备。那么，在目前初步掌握嫌犯的特征底下，我们也希望民众心情不要过于的焦虑，让警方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恢复到整个平静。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易静综合报道。美国转折点周4晚开始在美国的亚利桑那凤凰城主办为期3天的2025年美国节，来自于全美的数万名保守派青年参加活动。已故的保守派活动家查理·科克的遗孀艾瑞卡·科克在活动的第一天发表演说，缅怀查理遗志，传承查理精神。这里是亚利桑那州凤凰城，美国转折点今天在这里拉开了2025美国节的序幕。全美数以万计的年轻保守派齐聚一堂，参加美国转折点组织的最大规模的活动。这是他们在创办人查理·科克去世后举办的首场大型活动。查理今年9月在犹他州的校园演讲中不幸遭到暗杀。
查理的遗孀、现任美国转折点执行长艾丽卡·科克致开幕词。她缅怀丈夫的遗志，重点介绍了美国转折点过去几个月的成长。其他演讲嘉宾包括班·夏皮罗、迈克尔·诺尔斯以及塔克·卡尔森。他们再次面对数万名热情高涨的年轻人发表了演讲。Charlie wasn't just a speaker, he wasn't just a political thinker, he wasn't just a thought leader. Again, he was a bridge, he was a pathway, he was a connection point to generations. He was a pathway and connection point to communication, to inner politics. And he also looked at a generation that has been mocked, that has been dismissed, that has been discouraged, and told them, you matter, your ideas matter, your decisions matter. And he would say this country is still worth defending and still worth sacrificing for. He believed disagreement was something not to be canceled. It was something to confront with clarity, courage, and grace. And Charlie loved truth way more than conformity. So this weekend for me personally is laced with nostalgia and it's laced with hope. But deeper than that, it's about carrying forward what Charlie built and ultimately what he gave his life for. And I've said it before and I'll say it again, the mission didn't end with Charlie's life. It's being lived out through each and every one of you in your own way. 活动将在接下来的3天持续进行。出席的重量级嘉宾包括本·卡森医生、梅根·凯利、杰克·波索比克、格雷格·古特菲尔德、格林·贝克、史蒂夫·班农、莱利·盖恩斯等，还有国家情报总监加巴德、交通部长达菲以及边境事务主管霍曼等多名政府官员。周日的闭幕式会迎来高潮，副总统万斯将发表闭幕演讲。本台将持续在凤凰城为您报道现场盛况，敬请关注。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克里斯·鲍勃，美国亚利桑那凤凰城报道。好，感谢您的报道。周五呢，美国国会民主党议员提出法案，禁止向中共等受关切政权出售先进人工智能芯片，包括英伟达 H200的芯片。那么这项法案旨在维护国家安全，确保美国在人工智能领域的主导地位。周五，美国外交事务委员会首席民主党成员格雷戈里·米克斯率13名民主党议员共同提出恢复机体电路技术出口与安全贸易限制法案，又称限制法案，旨在禁止向中共国及其他受关切国家出售美国最先进的人工智能芯片，同时为在海外营运数据中心的可信赖美国企业建立安全、免许可证的出口机制，以强化美国竞争力。法案内容包括禁止向中共出售 H200 及其他先进人工智能芯片，将现行限制向中共出口美国先进机体电路及产品的措施纳入法律规范，将禁令适用于所有被美国武器禁运的国家，在保障国家安全的基础上，允许出口管制措施随技术进步而调整，协助美国企业实现全球营运安全。米克斯众议员担心，美国向中共出售 H200 芯片会危及美国在 AI 竞赛中的主导地位，更将关键技术拱手交给主要战略竞争对手，损害国家安全。米克斯众议员指出，我提出的法案将禁止向中共国出售先进芯片，同时让美国企业更容易在全球人工智能技术领域与中共国竞争。与此同时，据路透社引述消息人士报道，川普政府已启动审查程序，可能允许英伟达第2强大的 AI 芯片 H200 销往中国。川普总统本月曾表示，他将允许英伟达 H200 芯片销往中国，美国政府将收取 25% 的费用。此举有助于降低中国企业对国产芯片的需求，保持美国芯片制造商的优势地位。但美国何时能完成审查，以及中共是否会允许中国企业采购英伟达芯片，仍不确定。对此，白宫发言人表示，川普政府致力于确保美国科技领域的主导地位，同时绝不会损害国家安全。新唐人电视台记者赵凤华综合报道。
周五，乌克兰官员表示，乌克兰首次利用无人机在地中海击中俄罗斯影子舰队油轮。另外，欧盟同意在暂时不动用俄罗斯冻结资产的情况下，向乌克兰提供900亿欧元的贷款，来满足基辅未来2年的资金需求。乌克兰国家安全局官员周五透露，乌克兰无人机首次飞越2000多公里，在地中海水域击中了俄罗斯影子舰队船只昆迪尔号油轮，导致船体严重受损。这是乌克兰对运输俄罗斯石油船只的升级打击行动。上周，乌军还在黑海成功偷袭了1万吨级的大山号油轮。就在前一天，欧洲理事会宣布对俄罗斯影子舰队的41艘船只实施新的制裁，这使得迄今遭受制裁的油轮数量达到600艘。与此同时，经过17个小时的谈判，欧盟在周五凌晨决定将以金融市场举债的方式，在未来2年向乌克兰提供900亿欧元的资金援助。We will provide a loan backed by the European Union budget, and Ukraine will only repay this loan once Russia pays reparations. 这意味着欧盟在从市场借款还是动用遭冻结的俄罗斯资产的2种融资方案中选择了前者。We avoided chaos. We avoided division. Europe stayed united. The immobilized assets will be kept immobilized and will ultimately be used to repair the damage Russia has caused to its unprovoked and unjustified war against Ukraine. 除了匈牙利、斯洛伐克和捷克3个国家以外，其他24个欧盟成员国都同意参与这项援助乌克兰的无息贷款计划。正在波兰访问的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对欧盟的决定表示感谢，认为这笔资金的支持意义重大，增强了乌克兰的韧性。I think that Europe showed leadership, and this is very important and tough, strong position. No, I am absolutely sure that now your position vis-à-vis Russia is much better. You have stronger cards. I know you don't play cards, as you said once. You remember this? But sometimes. But yeah. 泽连斯基表示，明年乌克兰将能获得450亿欧元的预算。他强调，这向俄罗斯发出了一个严厉信号，那就是莫斯科继续战斗毫无意义，基辅有资金后盾，乌克兰前线不会崩溃。同一天，普京召开了年度记者会，他指责乌克兰拒绝以和平方式结束冲突，且声称俄军已经全面掌握战略主动权，并将在年底前取得更多突破。而此时，美乌代表正在佛州就结束战争举行磋商。美国国务卿卢比奥表示，和平谈判取得了一些进展，但仍有很长的路要走。This is not about imposing a deal on anybody. It is about determining what both sides expect and need to have, and what both sides are prepared to give in return for it, and figuring out whether we can have those two overlap. And I think we've made progress, but we have ways to go, and obviously the hardest issues are always the last issues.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易静综合报道。孟加拉青年领袖哈迪遇刺重伤不治，在新加坡医院过世的消息传出以后，孟加拉首都达卡今天凌晨爆发了大规模的示威抗议，多栋建筑被纵火焚烧，数千名抗议者走上了街头，要求当局尽快的击凶。32岁的孟加拉青年领袖谢里夫·奥斯曼·哈迪周四深夜在新加坡一家医院去世。他上周五在首都达卡离开一座清真寺时，遭到蒙面枪手近距离射击，头部中弹，伤势严重，随后被紧急送往新加坡接受治疗。最终，哈迪因伤势过重不幸身亡。哈迪死亡的消息传开后，周五凌晨，孟加拉首都达卡爆发大规模示威抗议，多栋建筑遭焚烧，包括2家主要媒体《每日星报》及《曙光日报》所在的办公大楼。一些员工受困其中，数千名抗议者走上街头，手持孟加拉国国旗，聚集在高架桥下，高喊口号，并誓言在正义得到伸张前不会离开。ভারতীয় আধিপত্যবাদ মুক্ত না করা পর্যন্ত আমরা এই শাহবাগ চত্বর ছাড়ব না। হত্যাকাণ্ড করা হয়েছে, যে হত্যা করা হয়েছে, হত্যাকাণ্ডের বিচারের জন্য আমরা এখানে আসছি। যারা হত্যা করছে তাদেরকে দ্রুত আইনের আওতায় আনার জন্য বিশেষভাবে অনুরোধ করছি, আর তাদের শাস্তি সর্বোচ্চ শাস্তি বিতরণ।哈迪曾是学生运动的重要人物之一，
去年7月，孟加拉学生团体因为反对公务员职缺配额制度发起抗议，最终导致时任总理哈希纳下台并流亡印度。哈迪原打算参加2026年2月举行的国会大选。新唐人电视台记者田心综合报道。周五，美国国务卿卢比奥在简报会上表示，美国正在推动加沙和平进程，以落实川普总统提出的20点计划。同时，他期待黎巴嫩和以色列的直接对话能够促使黎巴嫩政府强势掌控国内的政局，迫使真主党解除武装，实现长久的和平。周五，美国国务卿卢比奥表示，国际领袖正就落实加沙和平计划的细节进行商磋，包括部署国际稳定部队。接下来将正式确定愿意向加沙派遣维和部队的国家名单。We're trying to make a lot of progress here with I think the next step here is announcing the Board of Peace, announcing the Palestinian Technocratic Group that will help provide daily governance. 在谈到黎巴嫩的局势时，卢比奥对记者表示，美国期盼黎巴嫩与以色列的对话能促使黎巴嫩政府强势掌控政局，并迫使真主党解除武装。What I think is abundantly clear to everybody is no one is in favor of a Hezbollah that can once again threaten the region, act as a direct Iranian proxy. We are hopeful that the talks between Lebanese authorities and the Israelis will create outlines and a way forward that prevents further conflict. 此前一天，以色列对黎巴嫩南部发动一连串空袭，对真主党武装组织的目标实施打击。在美国的斡旋下，以色列与黎巴嫩在2024年达成停火协议，包括解除真主党的武装。黎巴嫩政府希望在2025年底前将全国的武器控制在政府的掌控之下，但真主党头目卡西姆近日明确表示，该组织拒绝解除武装。另外，以色列国内安全局辛贝特周五表示，一名俄罗斯公民涉嫌为伊朗从事间谍活动，被以色列法院起诉。辛贝特在一份声明中说，这名俄罗斯人在伊朗情报机构指示下拍摄以色列港口及基础设施，随后以数字货币的形式获得了报酬。这次逮捕行动源于伊朗情报人员多年来一直以金钱为诱饵，试图招募以色列平民当间谍，为伊朗当局收集情报并执行攻击任务。新唐人电视台记者赵凤华综合报道。美国北卡州昨天发生的飞机坠毁事故，今天有了更多的细节，机上7个人全部罹难。美国国家改装赛车协会在声明中表示，该协会前明星车手格雷格·比弗以及他的妻子克里斯蒂娜、女儿艾玛与儿子莱德在这场事故中不幸身亡。另外3名罹难者分别是前知名车手雷格·沃兹沃斯、飞行员丹尼斯·达顿和他的儿子杰克·达顿。根据飞航追踪网站 FlightAware 的资料，这架飞机原本要飞往佛罗里达州，但起飞不久后，在当地时间上午约10点15分遇上恶劣天气，并试图返回北卡罗来纳州斯泰兹维尔地区机场，但却在降落时撞击地面，随即引发猛烈火势。美国联邦航空总署记录显示，比弗在今年3月才刚取得多引擎飞机的飞行认证，而这架1981年制的塞斯纳550型商务喷射机则属于他拥有的 JB Aviation Leasing 公司。官员尚未说明事故发生时是否由比弗驾驶，但专家指出，他的私人飞行员执照并不允许单独操作这趟航班。FAA 记录也显示，遇难者之一的丹尼斯·达顿是一名航空级运输飞行员，有资格驾驶该型飞机，但仍需配备副驾驶。其子杰克·达顿则是近期才取得单引擎飞行员执照。北卡共和党联邦参议员汤姆·提里斯也发文悼念比弗。他表示，比弗无论在赛道内外都是纳斯卡尔社区的巨人。在飓风海伦重创北卡州西部后，他毫不犹豫动用私人直升机救灾，帮助许多需要的人。比弗享年55岁，职业生涯中共赢得19场 NASCAR 杯系列赛胜利。最后一场比赛是2022年的塔拉迪加的 Geico 500。他在2023年被选为 NASCAR 75位最伟大车手之一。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刘佳佳，美国报道。好，下面是本期的国际聚焦。12月19日，美国联邦调查局局长帕特尔通过 X 公布，中国博士后研究员黄向友被控走私大肠杆菌入境美国，并做虚假陈述。帕特尔指出，此案反映部分中国学者利用美国大学违法进口生物材料的趋势，并警告，若大肠杆菌失控，可能造成重大公共卫生危机、农作物毁灭性疾病及巨额经济损失。
美国国防授权法延续了连续65年获得国会通过的传统。12月18日，川普总统签署2026财政年度国防授权法，批准创纪录的9010亿美元军费，比计划多出80亿美元。法案纳入8亿美元乌克兰安全援助，并强化欧洲与波罗的海3国防务，同时限制美军撤离欧洲的规模。美国生物安全法经过2年拉锯后，纳入2026财年国防授权法。该法案以国家安全为核心，限制联邦政府与生物科技关切企业往来，由白宫管理名单，并援引国防部的1260H 条款。法案还将国防部采购限制扩大到太阳能板、逆变电及中国制电脑、打印机，并评估 TP-Link 等网络设备威胁。美国司法部12月18日表示，已与中国汽车零部件供应商万象集团的美国子公司达成和解，结束近10年针对自中国进口轮毂总成等零部件的关税争议。美方指控万象错误申报商品类别，以规避关税。此次和解不仅让美国追回全部流失的关税收入，并额外收取超过3000万美元的民事罚款。美中贸易战促使中国跨境电商转向欧洲市场 ，Temu、Shein 等平台透过仓储与物流网络加速发货，部分中国移民经营的海外家庭仓加快配送。欧盟关注产品安全及公平竞争，决定自2026年7月1日起，对价值低于150欧元的小额包裹每件征收3欧元关税，以遏制中国低价商品的冲击。12月18号，法国艺术文化专家让·路易·亚南·达维耶观赏了2026年神韵国际艺术团的首场演出以后，他赞叹神韵无可挑剔，神韵将多种艺术元素的完美融合，唤醒他所有的感官。在神韵演出当中，他看到了所有的神，感受到神的降临。Eh bien, ce spectacle est pour moi une véritable immersion. Alors c'est un voyage qu'on rêvait de faire et c'est un voyage réussi par la couleur. On a presque le sentiment d'avoir l'odeur des fleurs de lotus lorsqu'elles sont portées par les jeunes femmes. Lorsque le cerf-volant s'envole, eh bien on a l'impression que c'est le vrai cerf-volant. Et puis on peut voir à travers ce spectacle des choses comme l'a évoqué ce jeune couple qui nous présente chacune des scènes avec élégance. Ces périodes de souffrance, ces périodes d'interdiction, et puis ces périodes de mythologie et ces périodes d'histoire incroyables et fantastiques. Je trouve que c'est une vision de la Chine absolument extraordinaire. 让·路易·让南·达维耶是法国装饰艺术与文化遗产专家、策展人、博物馆学家与修复专家，专精餐桌艺术、陶器、水晶与珍稀家具，曾任佳士得拍卖行法国区域负责人。他还是法国艺术与文学骑士勋章得主。C'est une synergie, une harmonie et une chorégraphie absolument irréprochable. On a l'impression que ce qui est très étrange, c'est qu'entre l'utilisation de l'image numérique, du personnage qui sort de l'écran, qui disparaît, et de la chorégraphie absolument irréprochable, on ne sait plus vraiment si c'est la réalité, si ce sont des images. Enfin, c'est vraiment extraordinaire. Et une chose magique pour moi, qui suis sensible à la couleur, c'est le mariage des couleurs. Les costumes sont extraordinaires, les costumes de Cosaque sont spectaculaires et j'ai aimé énormément cette danse des manches d'eau. J'ai trouvé que c'était d'une légèreté, d'une fluidité. Ces jeunes femmes volent sur le sol et ces manches, c'est comme des rubans, c'est comme si leur corps devenait souple, léger, soyeux, à l'identique de ce qu'elles sont. 神韵将多种艺术元素完美融合，唤醒大卫先生所有的感官。Alors, tous mes sens sont en éveil. Donc évidemment, mon premier sens, c'est le sens visuel. Et puis après, il y a mon sens auditif qui est séduit par la musique. Alors ce qui m'a vraiment rendu ému, c'est de voir un vrai groupe de musiciens jouant, même s'ils sont en effectif réduit, avec un chef d'orchestre et un instrument que j'aime par-dessus tout, c'est la harpe. Et donc entendre le son de la harpe que j'ai vu à l'extrémité gauche de l'ensemble de la fosse d'orchestre, ça me fascine. Donc c'est la musique, c'est l'odeur, c'est les couleurs, c'est les parfums. Tous mes sens, je crois, sont en éveil et on se sent vraiment porté, on se sent léger et on se dit et pourquoi est-ce que nous on n'arriverait pas à avoir cette marche très légère ou d'un seul coup faire un triple salto avant et arrière comme ces danseurs qui maîtrisent vraiment toutes les techniques, qu'elles soient gymniques, qu'elles soient chorégraphiques, qu'elles soient corporelles, et puis des visages
parfaitement expressif et en même temps immobile. C'est extraordinaire. C'est vraiment, c'est un choix de mon épouse, de mes amis, et c'est un choix que je ne regrette pas parce que c'est absolument fantastique. 在神谕演出中，他看到了所有的神，感受到神的降临。 Alors pour moi, j'ai vraiment ressenti cette image du divin et cette image a été très intéressante au départ, au moment où vraiment toutes ces personnes divines et de tous les cieux descendent sur terre, redescendent, retrouver l'homme. Et ce que j'ai aimé dans la pluralité des personnages qui suivent cette image, c'est toutes les possibilités de personnages, de toutes, je vais presque dire de toutes les nationalités, de toutes les ethnies, de tous les dieux qui peuvent veiller sur nous. Donc oui, pour moi, il y a vraiment une présence du divin, mais je crois que sans le divin, notre monde n'existerait pas. Et on a besoin, dans toutes les nations, dans tous les pays, dans toutes les structures sociétales, d'avoir cette nature divine qui nous suit, qui nous aide, qui nous protège et qui nous enchante. Et moi, je considère aujourd'hui que le monde n'est qu'une grande chaîne avec des dizaines de maillons et que pour faire fonctionner notre monde, on doit tous se compléter, on doit tous s'apporter. Mais on doit s'apporter cela dans la paix, dans l'élégance, dans le raffinement. Et quand on voit ces images, on ne peut que conclure que la Chine est cette terre de raffinement séculaire et parfois bien avant l'Europe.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任静、赵嘉玲，法国阿姆内维尔采访报道。 好的，广告过后，我们将带你看到中国疫情的情况。中国疫情凶猛，重症和死亡激增，当局隐瞒真相。欢迎回来。最近，中国的流感疫情肆虐，病毒传播范围广，症状凶猛，感染率激增，5到14岁明显高于其他的年龄组。 所谓的流感季数据呢，已经超过了其他年份的同期，成为近4年之首。重症和死亡人数同比增长了4成。民众质疑这可能是新冠病毒变异造成的，当局仍在隐瞒真相。 中共党媒报道称，目前中国许多城市流感活动水平在快速上升，感染病例明显增多。北京已经进入高发期，上海也即将迎来高峰，真实情况被指更糟。民众直呼，今年的流感真是疯了，一人感染，全家人都中招，医院急诊排队。这次的甲流太厉害了，我们家儿子前面是甲流，然后我就给他请了假，他在家吃药，可能传染给我了。大家最近一定要注意好防护。 因为我在回集合嘛，我现在患者特别多。中共疾控中心的监测数据显示，今年的流感季数据已经超过其他年份同期，成为近4年之首，并且这个数据还在继续上升，真实数据不明。据报道，目前从南方到北方，学校聚集性疫情报告持续增多，5至14岁病例组检测阳性率明显高于其他年龄组。上海有的地方整个年级大半都是隔离班。 另外，河南、浙江、江苏等地许多儿童感染后，在很短时间内就发展成为白肺，各地死亡病例也在不断攀升。中国疾病预防控制中心发布的最新的流感监测数据显示，仅过去3个月，全国甲型流感重症及死亡病例较去年同期上涨约40.2%。这种情况，我觉得从另一个角度来讲呢，可能特别大陆啊，它普遍过去新冠流行的时候，导致人免疫功能啊出现异常，有一定的关系。 免疫功能紊乱，因为它报道不光是这个甲流病毒感染，还有其他什么呼吸道合胞病毒啊，同时复合感染啊，这种现象呢，这2年是非常明显的，值得引起大家的重视。 中国的疫情为何如此严重？中共党媒报道宣称，今年的核心变化是流行毒株变了。上一季主导的甲型 H1N1 退居次位，甲型 H3N2 成为本季主流毒株，占比超过95%，并有少量甲型 H1N1 和乙型流感病毒同期流行。但民众披露，医院严格排查阳性患者，质疑中国应该还是新冠病毒变异了，当局和医院联合掩盖真相。 专家提醒，随着人群间的传播后，病毒的变异速度会加快，大家一定要重视公共卫生安全。而且就是医院也是要严格登记了，他会问你在哪个学校、哪个班级。如果说你查你是阳性的嘛，就是因为这个甲流其实就是新冠的变异病毒嘛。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唐瑞采访报道。下面进入本期的两岸扫描单元。 中
中国暴力伤人事件频发。12月19日早上7时许，广西宜城县城关镇一小区内发生持刀伤人案，导致3死1伤。当地公安局通报称，35岁的犯罪嫌疑人郭姓已被控制，案件正在侦办中，真实伤亡情况不明。就在前2天，广东珠海横琴丽郡庞渡广场发生持刀伤人事件，现场血渍斑斑。据报道，此次事件至少有1人受伤，目前警方还没抓到人。飞天茅台价格近来不断下滑，中国很多在高价位拿货的经销商损失惨重，有的经销商为了资金周转，不得不低价出售后，导致半个月就损失了30万元人民币，相当于大陆一辆豪车的价钱。分析指出，茅台是中国白酒行业的风向标，白酒产业的寒冬背后预示着消费需求的收缩。上海西爱集团暴雷，董事长被抓后，12月17日上午，数千名海星河投资者到上海宝山区铁通路的宝山公安分局经侦支队大门抗议，要求释放董事长。这种受害者声援加害者的闹剧，被指凸显中共统治的末日景象。知情者披露，因为投资人知道钱一旦进了当局嘴里，就不会再吐出来。2025年，中共仍持续迫害法轮功，大量绑架、非法判刑法轮功学员，并对他们实施酷刑折磨，尤其对老年修炼者冤判、非法收监、扣押养老金等，加重迫害。据明慧网不完全统计，2025年1月至10月获知，遭绑架的法轮功学员至少有1898人，被非法判刑的有648人。遭受迫害的法轮功学员来自社会的不同阶层，包括副教授、大学教师、律师、高级工程师、队伍转业军人等。中共对法轮功持续的残酷迫害，引发国际社会的强烈谴责。好的，广告过后，我们将带您看到 TikTok 的最新情况。TikTok 出售超过80%的美国资产给3家美国资方。Hi, NTD. This is Mike Herodopoulos, the chairman of the Space and Science Subcommittee. It's so important that we work with our friends at NTD to talk about the news of the day and, of course, to reach out to our freedom-loving Chinese friends around the world. I wish you a very happy New Year in 2026 as we take on the challenges in making sure that America and the world pushes for freedom. 关系到你人生的秀，这就是你生命等待的。神韵，每年一套全新节目。下一任的美联储主席究竟会由谁来担任呢？美国总统川普18号接受记者访问的时候，称赞美联储理事华勒以及美联储的副主席鲍曼。川普表示，很快会公布人选。We're talking to 3 or 4. I think every one of them would be a good choice, honestly. What did you think of Chris Waller? I think he's great. I mean, he's been a man who's been there a long time, somebody that I was very involved with in the sense of his career, and he's a fantastic man. I met him yesterday. Again. Is Michelle Bowman on that list too? Are you going to interview her? She's fantastic. She's a fantastic person. When do you expect to make your announcement about the new Fed chair, sir? Before the end of the year? What do you think? Over the next couple of weeks. I mean, I don't know before the end of the year, but pretty soon. 好，下面是本期的财经快报。TikTok 的母公司字节跳动周四宣布跟3家主要投资方甲骨文、迷糊资本和 MGX 签署协议，成立合资公司 TikTok USDS， 由美国企业主导 TikTok 的美国业务，以避免政府禁令。根据协议，字节跳动在合资公司的持股比例降到 19.9%，3家投资财团持股比例为 50%，TikTok 现有投资者持股比例降到 30.1%。预计交易在1月22号完成，早于美国政府给予的1月底限期。
Visa 和万事达周四向美国华盛顿特区法庭提交和解方案，约一项指控2家信用卡公司提高 ATM 取款费的数百万用户支付总计1亿6750万美元，其中 Visa 出资8880万美元，万事达出资7870万美元，赔偿用户为2007年10月之后进行过相关操作的信用卡持有人。这是2家公司为类似投诉的又一次赔偿。去年2家公司支付了1亿9750万美元。美国太空军的太空发展局周五宣布，跟4家国防供应商洛克希德马丁、L3 Harris、诺斯罗普格鲁曼和美国火箭实验室签署总价值35亿美元的协议，建造72颗卫星，属于太空发展局的第3批次防御攻击网。太空发展局计划每2年发射一批卫星架构，今年9月发射出第1批次的第1艘太空船进入太空。按计划，第1批次的154艘太空船2027年将在太空中具备初步作战能力。美国是全球最大的咖啡消费国。川普总统上个月取消咖啡关税后，圣诞节前美国的咖啡价格依旧很高。咖啡专家澄清，咖啡价格飙升，关税因素很小。但好消息是，明年稍晚咖啡价格会下跌。路透社引述经纪人、贸易商和专家报道，咖啡生豆价格上涨体现到零售环节需要9个月的时间。在川普关税生效的8到11月，咖啡生豆价格上涨35%。关税取消后，咖啡生豆价格仅下降6%，原因是咖啡连续3个采收季减产，导致全球咖啡生豆价格飙升。好消息是，刚刚结束的采收季和未来2个采收季，咖啡产量将过剩，预计咖啡豆价格会回落。好的，广告过后，我们将带您看到迎接跨年倒数，2026巨型数字亮相时代广场。看着他们健康是我最大的满足。为工作奔波的先生要维持好的体力。面对考试的压力，孩子需要好的记忆力。年迈的父母需要提高免疫力，才能对抗疾病。为了家人的健康，我选择普瑞堂玄宝黑参。普瑞堂玄宝黑参能够增强人体的免疫功能，深入滋补身体。坚持选用6年根高丽参，遵循东医保健的传统手工制法，9次蒸煮与曝晒，大幅提升抗癌人参皂苷含量，其含量比红参多出8倍，有效成分人体吸收率高达80%，是红参的6倍，抗癌降血糖的效果更显著。上等的滋补品，老少咸宜，四季皆宜。普瑞堂玄宝黑参，献给最爱的人。距离跨年夜的倒数不到2周了，新一年的大型2026跨年数字正式亮相纽约时代广场，提前为全球倒数热身。来看记者报道。3、2、1。Happy New Year！ 象征新一年的巨大2026数字装置，周四上午正式抵达时代广场，吸引不少民众与游客驻足拍照，抢先感受跨年气氛。我们正在纽约的时代广场，可以看到我身后这个超过2公尺高的2026年跨年的数字装置已经抵达了，提前为跨年夜暖身。随后呢，将会到水晶球的下方，一起迎接12月31号跨年倒数的关键时刻。So we're excited to welcome people to Times Square today to test the 2026 numerals. So it's a brand new ball. It's bigger. It's brighter. It has 5,280 crystals on it, Waterford crystals, and it is amazing. 不少游客表示，能在跨年前亲眼看到跨年数字是意外的惊喜。We always watch it on TV every year, so to see it in person is pretty amazing. It's a complete surprise. Yeah, it's amazing. We go back today. Yeah, on TV, yes, and it looks crazy. So it'll be exciting to see it this year for sure. And I left a wish on the little wishing wall, so one of my confetti pieces will fall with my wish for the new year. 现场也有华人朋友分享去年亲临跨年倒数的感动。
倒计时的一刹那，哇，你就感觉到哇，一切都是你在寒冷，在手脚冰冷啊，一切都过去了。我祝所有的华人，在新年的到来的之际，新年快乐，万事如意。如果不想在跨年夜当晚人挤人，现在正是来时代广场拍照、感受跨年气氛的好时机。And because I am a native New Yorker, I don't go to New Year's Eve. I don't do the camping out for 20 hours because those people who are on TV, they've been there since 6 a.m. 主办单位表示，2026跨年数字将展示在时代广场，开放民众拍照留念，直到12月23号晚间。每年时代广场跨年吸引上百万人亲临现场，并有数十亿观众透过全球转播一同倒数，被视为迎接新年的世界级象征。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夏文月上镜纽约报道。好，感谢夏文月的报道。Costco 作为全美国最受欢迎的连锁仓储超市，每天都要面对庞大的人流。那么有些顾客呢不拘小节的行为，可能会让 Costco 的员工相当抓狂。来看看都有哪些。第一件事啊，就是不要把垃圾留在购物车里。一位 Costco 员工在 Reddit 上写道：“我觉得这道理显而易见，但还是要提醒大家，别再把垃圾留在购物车里了。我们店里有50多个垃圾桶，可你们的垃圾还是跟着你们一路跑到了停车场。哎，这愤懑的情绪充斥在字里行间呐。”第二点是不要把玩具区或者是季节性展示区当成您的托儿所。曾有员工抱怨，家长放任孩子在玩具展示区乱跑，不只会打扰其他顾客，还可能带来安全问题。第三点是不要把冷冻食品随意摆放，在选购时犹豫不决，这很正常。但是把冷冻或者是生鲜食品随手乱放，这可不行。有员工无奈地表示：“你们这样做，我们最后就只能扔掉它们了。”第四点是不要在购物过道上堵车。Costco 的人潮啊本来就多，有些顾客呢却喜欢在通道上驻足聊天，把购物车横放在路中间，这会让其他顾客和员工感到非常恼火。第五点是不要从员工的补货推车上拿商品。很多人觉得车上的商品更新鲜，但是其实上和架上是同一批的，这样做会让员工重复很多工作。第六点是不要因为政策问题而责怪员工。一些顾客会对会员卡规则或者是退换货规则感到不满，冲着员工去抱怨。记住，在收银台或入口处吵闹，只会让大家都难受。第七点是不要滥用退换货政策。Costco 的退货政策是非常宽松的，但是也有人啊挑战极限。曾有顾客试图退掉忘在车后座上好几个月的已经发臭了的鲑鱼，那最后的结果当然就是被拒绝。第八点是不要在结账时把小型商品留在购物车里，小件的商品请尽量拿出来，条形码朝上，方便员工扫码。第九点是不要打开包装品尝水果的甜度。有员工表示，他们常看到葡萄盒被打开，草莓被挑得乱七八糟，哎，真是一言难尽啊。最后一点呢，是不要到结账台才开始找会员卡，提前准备好，大家都省时。下次当您推着购物车缓缓前进的时候，记得做一个善意贴心的好顾客吧。好，感谢佳音，让我们以后都多为他人着想。感谢各位的收看，祝您周末愉快，再见。